来之，则安之。那猴打狼人，那没法打。我们上把没跟你说吗？那爆发不够，那带个盾更打不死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狼人拿什么打？拿维恩打。10万8000里。拿维恩滑板鞋。拿那蜡耳维恩滑板鞋。俺的取经之路全军出击。鳄鱼还可以，鳄鱼也就5/5吧。摸了他3下，往后点，省着又放9桶了。假装走了，再打他一趟，不扛小兵啊！下边再说，先不吃他桶，一会儿直接eat他。你这啤酒人9桶的怎么放的？你往哪走啊？你往上走啊？你不白挨揍吗？这酒桶有意思啊，我往上面走。老子要这么傻，我就多蓝剑了，下回还是多蓝剑吧。电一转一的人都菜，不配的让我出多兰盾，都不配，少打掉他很多血。取经才是重中之重。出多兰盾就是能耗，我寻思这啤酒人也不可能跟我硬打，我寻思他也不傻，我没想到他真是有点傻，真的。我本以为他挺聪明的，结果他给我来了个这。我走了，你要去我就帮你一波，你要不去我就回家了。一下给拍住了，这乌迪尔怎么傻了吧唧的？哎，他们咋这么菜呢？看得我好难受啊！他们好菜呀、啊！那乌迪尔直接回头拍不就完事了吗？有点侮，有点侮辱我，兄弟。我说实话，兄弟们，跟他们对线有点侮辱我。俺的取经之路，我觉得他不配跟我在同一个
同一个对局中出现，我说实话。真的是在侮辱我。既来之则安之。去修炼个几年再来招安。那啤酒人整个一傻子还能不接儿。我还是恨，我跟你们说，我要是会玩刀锋剑诀，我能让他们连刀都补不了，我让他们连塔都出不了。但是我们不会玩，那英雄我也是确实操作不好。先把你骸骨给你打了，斩老孙一棒！越塔杀他！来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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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他刚把那酒喝完，来，等一会儿啊。哇操！这是怎么杀的？能让他给双杀了？你等我扛啊！此地物以久留。人马问题，他踢快了。那啤酒人把我一出塔，我先出塔，完事我再进塔，再杀他一波，不就完事了吗？希望他们能越塔都不会越，那我都没跟上呢，还我都没跟上，他就上去了。那一开始不给我溢出来了吗？溢出来我们不能继续扛啊。招什么急打他呢？没见他傻逼上来他妈能一直在这拱我。简直是对我的侮辱，真的。小炸，俺老孙正等呢。放峡谷不？峡谷不放啊？行吧。反正最近挺多这种的，就是哎呀黑铁打多了，啥啥打多了变菜了吧，房管看着就直接就疯了得了吧，要整个天天过来耍很讨厌。省着天天过来耍。
家出装备。控会线吧，不推了，这边就不推了。控会线能多补他，比他补点兵。那猴的伤害确实有点低，伤害不够。不行，这拼不过他呀。伤害不够吗？为什么伤害会不够呢？1130。他的血就是有点多呀。不过我感觉这就是啤酒人菜成这个样子，这一波尝试一下杀的应该没什么太大问题。我拱出去了。伤害不够。把这玩意儿拿蓝脖啥的还行。伤害太低了。他可能下去了啊，这波先别打。打团看看吧，反正这人挺菜的，应该小劣势应该还能可以打。下路守一下，我去下路。他们家 AD 应该没过去，二环二，二环二还行。
说 AD 有机会啊，可以杀，从那庇护的要过去。呀！白野350。哇哦！区区有点高啊，兄弟呀、啊！他能直接把你给秒了，那他伤害确实有点恐怖。刀锋再带一波，再带一波，我们能拿这个450。其实团还没到时候呢，不用太着急。那刀锋刚走，没事，我马上到。你的左边一个视野都没有，怎么办啊？算了，顶一下顶一下吧，这波团不去炸了，没点去了。哎呦我操！还行啊，可以接受。把中路守一下吧，其实他俩也没有多少血。我主要是没有技能了。没办法，而且啤酒人太肉了，打不动，好勾。哇哦，甩个大树，我都说了他在石头人儿，你不把石头人甩，我都知道他搁石头人那儿呢。那无敌人贪肯定回去打石头人。此地不宜久留。不打了，一会儿无敌人来了。上哪儿团去啊？我别带了，我上哪儿团去？那来呀、啊，你们去呀、啊！不是你要团，你要怎么团啊？就是这大马路上跟人团，那你倒去呀、啊！那我也不能线儿不要了吧？你团不团的人 VP 我也没去啊，我带个传送。我带个点盐，我也都能带线儿，为啥带线儿不想带啊？带俺问问土地老二。那人家跟我们同时带线儿的情况下，大招换大招吧。就打个蛤蟆去，
酒桶太鸡巴菜了，我这真是伤害太低了，打不动了。死肯定是死的啊。那打团战不是说你去中路人家就能跟你打，你知道吗？这波守家吧，哎呦我操，根本不讲道理啊。一共他就打着我俩技能，一个 Q 加个 R， 我没了，没有 R。确实有点猛，早知道我跟着刀锋打的不行，打中单吧，这上路猴打不动人。这人马好像脑子有点不太好使。刀锋伤害太吓人了，装备有点太好了，快六件了，
我说实话，这把的 MVP 可能是我。其实这人马也正常，他能说出这种话吧，其实也是比较正常的。你从那个啤酒人就应该能看出来，他们的这个。他们的技术也就这样了。